看到夏花编剧这个热搜的时候，还不知道是发生了什么，点进去看简直震惊，国内编剧的地位这么高吗？是这样的，最近播出了一部都市爱情剧《夏花》，是由陈宙飞执导，言承旭、徐若涵领衔主演，马思超、黄奕特邀出演，于翔、王子涵等主演的新作。2月13日在腾讯视频播出的是根据太后归来小说《她站在夏花绚烂里》改编。该剧讲述的是身患白血病的少女何冉，在一次偶然的机会，在理发店偶遇神秘的33号先生，对他的声音念念不忘，之后想尽办法找到他。从垂涎他的声音，再到缠他的身子，秉持及时行乐的想法，想尽各种办法对他展开了猛烈的攻势，自此展开了糙汉大叔 vs 调戏小白花的爱情之旅。花季少女喜欢上落魄大叔的设定似乎很少见，可惜的是，结局少女最终还是暴病离世了。剧还是有火花的，只是幕后的故事更惊人。网爆了一组截图照片，一位编剧在群里自己爆出了很多细节，例如当着女主徐若涵的面说你粉丝再打扰他，他就不给女主宣传，这好离谱啊！还有当面对男主言承旭说些不可描述的要求，以及爆料自己吃言承旭的豆腐，还吐槽李现演绎角色像农民工，还有想潜规则宋威龙等等，这真的是可以说的吗？国内编剧什么时候话语权这么大了？这个行为性转一下，是不是很像职场霸凌和性骚扰？幕后工作者还是要有些边界感的。另外，不要猛刷存在感。据悉，采访都要做到男女主中间，女主的衣服90%都是编剧的。喜欢男主也不能这么把其他人都当成陪衬吧？确实能看出来，把自己脑补的迷恋都写剧本里了，但是也不能拿女主当工具人。你们觉得呢？有网友表示，看过这么多剧，从没见过这么厚颜无耻的编剧。有一说一，夏花之所以能火，是何冉和萧寒那种吸引人的爱情与磁场，是徐若涵和言承旭妙不可言的演绎，然后是陈导手下诸多截图及壁纸的绝美镜头。再一次感慨，娱乐圈就是个拜高踩低的名利场。18线新人没名气、没流量，就得被无条件践踏，沦为食物链的底端。夏花的女主角徐若涵就是如此。在这部小小出圈的电视剧中，绝大的声浪几乎都是由男主角言承旭引起的。不得不说，虽然言承旭过气了，但是瘦死的骆驼比马大，他还是成为了这部没什么大咖里面的造势者。而相比之下，名不见经传的徐若涵就显得人微言轻了，甚至因为言承旭，间接的他遭受了许多无妄之灾。此前，徐若涵最大的名头是成龙钦点的电影女主角，如果不是这位大佬的慧眼识珠，徐若涵这会儿可能跟演艺圈没有丝毫关系。虽然她毕业于北京电影学院，但是其实她并非是表演专业，而是学的动画专业。曾经的徐若涵的梦想是出一个绘本或者漫画来记录自己的生活，但有道是天生丽质难自弃，有着这番美貌的她是自然难被淹没的。徐若涵的长相虽然不是人人都能读懂的美，但是却别有一番韵味。最直观的是，她的颜值风格偏向于朝鲜族的长相，而这在演艺圈是稀缺的，是有辨识度的。大气明艳，也高级耐看，而且气质清纯也元气，颇有文艺电影片的质感。所以也难怪见多识广且万众花丛过的大哥成龙能够一眼就相中了。2018年，成龙正在为自己的文艺片电影《我的日记》选角，人山人海里被怂恿着来，想着来凑凑热闹的徐若涵，却偏偏被天上掉的大馅饼给砸中了。而且从小白一跃成为成龙电影的女主角，这种殊荣可不是谁都能有的，毕竟一与成龙捆绑上，那热度是蹭蹭往上涨。那会儿大家都说徐若涵是家里祖坟冒青烟了，虽是调侃，但是形容得很恰如其分。因为成龙捧了徐若涵2次，一次文艺片，再一次就是商业片。《急先锋》里，徐若涵扮演与杨洋搭档的倔强千金 Farida， 可以说徐若涵是高位出道，一般的新人哪里有这种待遇啊？毕竟出道即巅峰，还有了龙女郎的雅号。此后徐若涵虽然作品不多，甚至都是小成本网剧，但清一色都是女主角。可以看得出，背后的团队是希望她走花旦路线。毕竟被成龙捧出来的，总不能自降身价当配角。只是才98年的徐若涵，说到底还是缺了名气和流量，
更缺了经验和实力的沉淀。没有好作品，没有好角色，也没有出圈绯闻，只能继续蛰伏于18线的位置。直到最近热播完的《夏花》，徐若涵才开始在演艺圈有了姓名。《夏花》这部剧是褒贬不一，口碑是两极分化，爱的很爱，不感兴趣的也很不感兴趣。但不得不说，这是一部让人觉得耳目一新，甚至眼前一亮的剧。镜头美，调色美，打光美，光影美，有年代感、复古感，还有喷涌而出的荷尔蒙和欲望感。言承旭营造的糙汉感、忧郁感和徐若涵营造的娇弱感、生命力相辅相成，构成了极致又让人欲罢不能的强张力。这是在偶像剧里是罕见的，也是独特的，所以能引起一部分人的高潮是不言而喻的。徐若涵饰演的何冉也让人又疼又怜，她身上带着浓浓的青春疼痛色彩。身患白血病，母亲控制欲强，父亲自尽，何冉冷漠也放纵。遇到让她一见钟情的萧寒，她主动出击，爱得热烈也坦荡。早些年，谈性几乎只是男性的特权，但随着女权的兴起，性不再是一种羞耻，女性谈性更不应该被冠以荡妇羞辱。而夏花恰恰迎合了这一点，里面的性朦胧又梦幻，富有感情也唯美浪漫。所以在夏花能戳中一部分人的兴奋点的同时，徐若涵也涨粉不少，但她却因言承旭被当成了18线导演兼编剧的玩物。很不可思议的是，作为电视剧的女主角，她似乎是不被导演所尊重的。导演被曝的短信里威胁女主角不给她宣传，结果也是如此。徐若涵的花絮特辑久久没被放出，甚至还是在粉丝的强烈呼吁下才姗姗来迟，并且在各种花絮里，导演和女主角还疑似穿着一模一样的衣服。更让人细思极恐的是，该导演自曝吃言承旭的豆腐，疑似是言承旭的独为梦女，似乎是因为这层关系，对徐若涵是处处涉足。不得不说，人在屋檐下，不得不低头。这一风波一出，不仅观众追剧体验被影响了，而且徐若涵还有意无意地沦为了编剧的工具人。只能感慨，徐若涵是真的娱乐圈里的小蝼蚁，甚至不被导演和编剧所尊重。